我是360，给您全方位的好天气。提醒大家，这几天天气还是持续都不太稳定啊。在礼拜三的时候，北部跟东半部地区还是会有阵雨，中南部的话则是容易有午后雷阵雨。另外，这个礼拜要特别注意哦，在礼拜四开始，四五六日，我们台湾附近可能会有比较明显的西南风啊，中南部地区是比较容易有这个连续性的降雨。那么在我们的中北部地区是比较容易有午后雷阵雨，所以普遍来说，天气仍然都不太稳定。那么目前整个西太平洋可以说是相当的拥挤。相当的热闹，有三个台风，另外有两个热带扰动。那么一个三个台风的话，其中一个就是这个利皮台风啊，预计在今天晚上就会影响日本的九州啊。另外是贝碧加台风，目前还在海南岛附近徘徊啊。另外还有一个在今天的这个凌晨才从东太平洋过来的赫克特台风，它稍微比较远一点了，对我们整个西太平洋 的这个陆地是比较没有影响。那么另外我们特别注意的其实是这个贝碧加台风，另外还有在我们台湾的东方海面这边是有一个热带扰动，未来我们台湾天气可能会受到这个热带扰动比较明显的影响。我们从这个预测图上面可以来看到，这个热带扰动未来会逐渐的往我们台湾的北部海面来移动。那么同时呢，可以看到我们台湾附近就形成一个比较大的一个低压带哦，所以呢，在这附近有比较明显的偏西南风。另外，这个热带扰动的话呢，它的环流也会为我们台湾可能带来一些偏西北风啊，所以在整个西半部地区哦，都会有一些阵雨的机会。另外特别注意的就是这个热带扰动它的变动度会比较大，因为目前的话呢，它是沿着高压的外围往我们台湾的这个北方海面来移动，但是当它到我们台湾北方海面之后，它的导引气流会变弱。虽然说目前模式看起来是预测可能往中国大陆这个长江口南方来移动，但是也有可能是在我们台湾北部海面徘徊。那么这个是未来几天比较容易发生，会有比较大的变数的一件事情，所以提醒大家外几天要特别注意这个热带扰动这个低气压发展的一个迹象，因为在未来的几天有可能会对我们台湾造成比较显著的影响。我们从这个风场预测图上面就可以比较明显的来看到，这个热带扰动未来可能来到我们台湾北部海面之后因为导引气流比较不明显了，所以呢，有可能会在附近有一个这个徘徊滞留的一个情况，所以外几天还是要特别留意关注它的最新的状况，因为它在来到我们台湾北部海面之后，也是不排除有机会可能在这个地方还会再重整，另外再增强，也不排除变成热带性低气压或甚至是台风的机会，所以提醒大家要特别的留意。另外就是西南风在外几天，尤其是礼拜五开始呢，有可能带来比较明显的这个西南风跟水汽，我们中南部地区是比较容易有不稳定的天气。从外几天的这个降雨的区域上面可以看到，主要比较容易下雨的地方还是在我们中南部的迎风面可能会有这个阵雨的一个情况。另外，在我们的中北部地区其实是比较容易有午后热对流，但是因为我们台湾附近，尤其在东方的这个低气压，如果说来到我们台湾北部海面又比较接近一点的话，也不排除可能整天都会是比较阴沉的这个天气。在外几天呢，普遍来说天气还是比较不稳定的。那么今晚上各地天气可以看到，还是降雨几率都会是比较偏高一些，那么空气品质都是良好的等级。那么在明天的话呢，也同样的其实降雨几率都是比较偏高的，所以呢各地都还是有阵雨的机会，出门要记得带把伞咯。那么低温的话大概是在25到28度，高温可以到33到34度左右。以上就是今天的天气，我们明天再见。